他刚从那个大马联盟回来。等一下，他换鞋子，等一下。上来了吗？赶快上来了！他以为来打棒球。后面轮子真的不见了。对啊，有太阳。好，GPI，放去完啊！哎呦 ！OK。好球！打！你以为跟你就带着球点。好，出来！OK， 好。第二棒。太困了。比赛的0分16-1。摆好啊！我有点比较是吧？小心后面了。好。不要来了，小迪。打棒球队。打棒球啊！算一个，万岁！说依然是里面的文化吗？哎呦！大马克，对了，小迪大克。OK。打吧。哇！抓到嘞！你不要打后防啊，加10个丢脸了。你看看，跑！看我就说，跑吧！我这个是属于猫到就有，没有猫就算了。走，对，知道吧？韩光知道。小赵，韩儿子。
个不是乱点方向。还有五百的跟到8号是。等等。5水哈。你不想下来哦？远一点，再往前看，再往前看。不要回头，不要回头，对，往前骑，然后右转。穿两套衣服对不对？好，拜拜。那边才有病。啊，你要拿哦。那个手。打的有没有阴影啊？打的有没有阴影？就说左脚踝轻微扭伤就好了。拿布哎。这两好好画。要笑，那拍照的时候要笑。然后呢，拿笔笑啊，要这样。对。他在旁边插花。啊？话语，对，好不好？卖，不要不卖，漂亮！不要对人家快的。有跑快，跑会快啊！就，看，因为我发现上面手感这里是不卖的，它这个慢的就本内有，本内是好球。来，你要看大打步啊。大赛。快！OK， 3垒就好，3垒就好。加油！我的错。一点点。1分14-1。有感吗？只有努力，对不对？对嘛？
很好。左尾阳的话就看着去了。收工了没有？哎，玩不出去。哎，马油妹。后面来。正面，有的时候在洗牌还可以淡出台阶。没有来，他们那里打我。那个球在这边弹很高，他还是可以前的。打到投手的手套哦，往另外一边，他还可以刚好中到。哎，那个有个几岁，他应该也蛮好的吧？打后把那个。北内没有。过啦。妈，他还可以打这么远，下球闪了上球闪。两步，真的2步就出去了，两次哦，都是两步就出去了。他球场就最远的啦，更远的。不管他当家，他第一个是中右，不要左边来，差一点点，下到位。哎，哎，看，看。因为有手感觉得靠就不要打了。这样才是跳起来，会不会跳？倒下来了，倒了。加油加油！自己来加油！好。Go！本来啊！没关系，要翻而已。哦。就他这样子，我们下雨天可以去那里找一个新的办法。对。等他长大了就是稍微把这边造球，还反造球。打出来，他以后就你把鱼这样给他挥了。行，过来，要谁？注意哦！快了！快了！快的！很好。2可以1分。没有，要那个。1分，有开了赛，那是在游兵身上。应该是失误了，就你讲，反正就是掉分嘛。宇轩，掉分。伟杰，据说掉分的，如果被他打跑中掉的话，是的，我想打。因为他歪掉的时候，还要只要把任何人要纠正回来。对，还有一段你一定要知道。手背还少一个人。对，真的。要是还有更发挥一下，老将发挥一下，年轻人在看呢，打死都是这样。你怎么知道？对那个头头板跟
过来哦，哎，这边哦。哎，加油！走。不要抓，越抓越痒越多。快去，用手拍一下了。好吧，别动手。哎，看一下。不要抓，你越抓越大片。因为来喽。我操！小姐，球不要捡捡。都有中球啊，不好。来出啊，出啊！哎，还要挖干一下哈。爆 Q， 爆 Q， 爆 Q。来，给谁的？就赶后有，有。我跟爸爸讲，跟爸爸讲就可以。打完了，哎，打完了。来一个哦。好了，有点。来，四级上，哎。余伟哥哥加油！第二。啊？第二？怎么可能？废话，两打好。没有，把我比赛嘛，好点呢。碰到毛了。没有碰到毛啊。OK 了。还有。那你们哎，注意啊！来个 Q 的，何军跑回来500块。拿到我怎么没有？换衣服吧，换了，钱换了。好了！还在场内吗？没有，在里面。谁球场？那个漏洞啊，有，丢起来。不要让，小弟。自取上班啊，弄好哦。OK。很好，打感觉。为你走嘛。可以看了。完了哦。哎，加油！加油！看多一点啦，看多一点就飞出去了啦。立伟，干嘛立伟？全力有人怎么架？三姐。冰块，上冰块。OK。你要走了？哦。对，超远。这边加入。李伟。超远。救护车。没关系啊，他会去啊，再投篮对。哇！我就说我用牙齿咬，你又不相信。来，用牙齿咬5万块。全部拿来。先借我69万呐！我这边是咬。时间暂停。哎，现在年轻比较贵，不止69哎。下去1、2个地方休息了。给我看一下你现在女友到底。哎呦，那个万瑞，要不要换人？没有。
你们不是有冰块吗？那个 Rock， 有，我说你们有冰块啊，可以借他一下下。有啊，拿过去了。哦，有。刚拿6颗，过去要还我们12颗。哇，没有了。高丽比高丽的还贵啊！拿6没有了，你要这样吃，一样就好了。6颗冰块过去6罐就好了。要不16嘛？先休息一下。没有人可以花1粒下来守备了。可以，谢谢。EP 上来哦，那个。OK，没事。救命啊！关到哎！看到哦，1、2加油，佩蒂啊！佩蒂啊，加油！你没有事不要插那个啦。No play。没有事不要插那个啦。在流鼻水啊！感冒也要擦。完了，开。开枪哦！做到位。发射好。对，那有。有了吧，就接嘛。来，进来。你没有加速就不要了。抓住哦！加油，妹！看一下。有啊！走了，你出来走。对了。速度来！哎！啊，那是谁？不卖。回来500块哦，哎！回来500块是你抢的。讲乐趣打出去回来500块。加了，那起码也有100元吧。对，自己看哦。开翻！大家看那个猪肉那么瘦，哪里长？赛！哎呀！二边。我们加油啊2分。打力跟那个 M 的对决哦，打力跟 M 的对决哦，他们那个输的要2桌，我跟你讲哦。哎。不要乱动哦！我还是回来啊，还是算了。他有道歉也求。坚持的都太过分了，坚持。没有，已经过了，太阳就结束了。没有了，已经没有了，不要这样子喽，是兄弟喽。前2天也是帮你。哥哥，便当是你去拿的还是送过来的？便当是他送过来的还是你去拿的？他送过来的。完了。不下，哇，你今天晚上好厉害。
阿爸店，知道吗？怎么说？怎么说？怎么说？几百？不要了，直接做。开。我再拿到的话，这样啊，再拿到。好。弄到，弄到。跟那个球员讲一下，如果有瓶那个保特瓶，他那个大哥在收，赶快，要丢了赶快丢一丢。你们要丢那个保特瓶嘛，就是来，大哥在收。啊，你看到那个，拿出来，好。好像有点怕哦。如果说下次有这种局可以叫我吗？玉香园可以到哎。玉香园我不知道在哪里哦。对，0分。陈仙女线，最好是美眉问出来的。要不要要？大哥这边坐，等一下。李轩，李轩，我在留这边再来拿检查了以后，没有别的意思。我来打
打吗？安打。老将，老将。还有比赛。怎么样？开始打，该打他也不好打的啊。就该敢讲话。该跑三个，跑到那边了。该跑到那边。该第一个打是我们了。难怪，对，该有安导才过来这边。好。哎呀，差点。杨步冲到杨步，跳接怎么到？哎，哎呦！别上去，在学校直接把那个嘛。老将，去安打去，安打，来安打，三头，反正你爸爸刚刚买手了啦，等一下还再来一手。OK，往前一点，在前面，对。快去快去，两手，我走，两手，跟他爸爸要。我走，没有，打完了。OK，加油，加油。我想还叫我帮他们那对歌，不怕。知道。有。好了，你放这个放这个这样人。0分89。先举。哎呦喂，太爽了。对。
定的。他们发现诺克的二拿单组没在我这里，二拿单白色的没在那边。又丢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给我。老板，你也是想下班，你就去阿朱哦。阿朱快走啊！对，阿朱小吃店。放如果传你们。球！哎呀，小心小心！不要了！点出去，然后点出去，有没有出去？图二，喊一下，让人都图二了。好，这么好，不好。打到5分。Catch 0分83，可以2。可以哦。几分0分，乐君。上来啊！来！你放手出去，头已经手是短的，他当然找不到啊。不要放出去投。对吗？应该一个练球。张姐，是哦。准备，准备啊！歪着了，你快进来啊！还有歪了，正的啦。或者你把这换弯了。哎！来！来哦！来，我盖。过了。没事。蛋蛋是救你啦，脑袋有问题啊！好。哎呦！不要了。过一个就好，过一个就好，停了啦！哦，不一样哦。还要过高，大高有人上！Catch 0分16。对吧？哎呀，哎，你0分了。还6分钟。没有准吗？对。
标，弄下。来，外援回头。来60下。哎。好。来。快点。我不要打 M。干。打你的对决，打你只有2分而已。1分没有，那个是9比9。不会啦。好球好球！上来上。不会啊。什么位移啊？对啊。下一棒，2号。刚那么远，这叫砍球嘛？不是，不用打啊。打乐乐棒球了，要不要打？打乐乐。对，那个还没上，对不对？那你们有没有预比的？所以那你就上。都要不要打而已啊？哦，因为他没有办法上，他这边出局了。你可以上吗？他说他可以上，就换他了。因为你们是打11个人，你们是打11个先发，没有 U 比。快！打去哪里都快！要不要看那个是那个？5迈，右边哦，好马，拿去。乐军注意来哦！好。弄掉了。Change 0分。那就最后一局了，他7。剩下2分钟啊，最后一局啊，也是打7还是要打完啊？刚刚好，没有延长，有和局。有和局啊。看那个朝向那个。有和局啊。圣贤有妹，小迪。谢谢他的准备了。加油来，很热，加油啊！那我们不用打球了。2比2啊，加是 A 模啊，看 A 模表现啊。2桌而已，打1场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你要不要跟人家谈一下？啊，你请教哎。啊？什么？行不行？来，T 级上，开。他不是很奇怪。开，加油！手，然后打力有哦。哎，好了哦。有了，过来。廖廷，原来你平常对我算不错。上垒哦。走。到什么时候了？喂，沙高，回来！
才多少啊？才多少啊？还可以试你啊！走，呼吸了，没上呼吸了，没有呼吸要讲哦。哎呀，知道啊。888，哦，快乐，还是1分。来，我再见啊！啊，有冇压力有冇？很好哎。最后了啊，加油！鼓一下，鼓一下。对了啦，而且看你打好打满的，其实好喂！看第一局要打多久啊？你骑不会来哦，骑摩托车。可能的任务哦。他要打吗，小迪？叫他要打。对呀。人都不出声，一般才有报警。心中人口。学会呢。念祖他们都会去呢。对，刚好那个，刚好蛋哥刚好就是认识我同学去。0分，比赛结束。OK， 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加油！原来没有我，你们打更好哎。